假饵软珠能不能钓到鱼？本期就做一个简单的实战测试。5点59分开始打窝，窝料是9米配干稻谷。用稻谷的作用就是防小杂鱼。刚开始有浆层，水质比较浑。之前也测试过软珠，一般钓鲤鱼建议用黄色的。玩豆钓用软珠或泡沫的时候比较多。软珠是有浮力的，可以浮起小钩。6点17分挂软珠下钩，没想到刚放下，拖着铅坠就跑了，标准的一个死口。用的软珠是5毫米的，鱼钩是铅釉2号。用软珠涮口很多，很难抓到口。今天其中一条鱼是在找钩过程中上的，相当于豆钓上的鱼，所以建议软珠钓鱼用大一点的钩或者子母钩，防止鲤鱼刷饵。用软珠就第一杆看到口了，然后就没然后了。后来的时间大部分都是涮口，是鲤鱼太精还是人太笨了？6点56分换真饵玉米试试，看会不会有口。鱼能识别出真饵和假饵吗？大部分鱼吃饵都是误食，真饵吐钩率相对低一些，假饵豆钓效果比较好。没想到换饵后又是第一钩有口，后面再挂玉米也是涮口比较多，可能这地方水浅的原因。上鱼之后鱼受到惊吓，警惕性变得高了。由于时间有限，测试的时长比较短，有机会继续测试假饵软珠。最小的那条鱼有认识的吗？